先生，离付款日期还有时长2年半。人家没有钱啦！不要让我控。瞧，倒机也没了，赔钱。那个家伙就今天的可到什么？你真的要控告？告诉我，我是名律。瞧，我的工作就是他妈天天举报冤种。这就是我今天下午告诉我呀1点控告举报，2点控告告诉我去拜访一下我，3点半4点去超商门口买 New Nut Milk，然后我继续控告是厂以及产牛奶的牛着。那还是人吗？你总是没他妈屁你的订的12份披萨，娘的，你个败家子儿！这是刚出生的鸡。可爱。哎，你怎么跟狗一样？我给你吃饱吧啊！好吧？这是好吃啊！你们一个个给我买事去！我需要卖很多垃圾啊！这个傻逼，把我的混账儿子送回家，再把我送到法院。您今天要谁？我想告诉我就告诉，我不想告诉我不去。或许我们能一起。这么拉了？我已经去看了你的篮球比赛了。是啊，而且你要控告那位个人练习生。哦，那个是我将要控告的。大早上的你干啥呀？停一下，否则我或许这盏能卖个3毛嘛。加菲，你把这些贴上价格3700万。刀哥啊，你真正的价值是2块钱一斤。嘿，爸爸，你看那只，真理圆滑的狗，漂亮的很呐、而且它只要2块钱一斤。瞧，这狗多少钱一斤呢？买的头，这个没有买的。不，它身上贴了个2块钱。不要，我骗你，我不答应，也得答应。成就，否则我控告。你能找开300多吗？哦，废话，这真是你啊！想想来救这狗。我在上贴了你的标签。你吃得完那块大便糕吗？关你锤子事！因为我在外面纯捡垃圾吃，直到我把刀哥啊，找回来为止。你认为你们的网络能找到那只畜生里的畜生吗？只有你想不到的，没有做不到的。阿弥陀佛，他妈的！最后，在沈阳大街另一头啊，粗的呀！我是从那儿打听到的。如果我把扔出去的话，你会拿着吗？想去世吗？刀哥，住的地方真不错。你来是想把要回去的。我给出了明确的情报，这只狗现在属于他的儿子。我一眼就看出你不是人！你瞅你个逼样！操！嘿嘿，来了！是我维多非常新鮮で非常に美味しい。的赞。不，长得跟粑粑似的。祝你吃大便去啦！你并不想跟我。 Like what you see。全部都是你的。我爸爸别的，够你们的！你很想念你以前一个厕所，对吗？我们终于完，别也完了。我带你回家。好你该！看来那老逼猫走了，这真种吗？如种吗？不，我真的是你啊！我要去控告。就这样，好吧。你有病是吧？不到啊！刀肯定会被控告。奴才参见王爷。小可不见了，那条真理圆滑的狗也不见了。把我的 Rolls Royce 开出来，还有你。你等我去自首。绝报！你回来了。你这是违法行为。他们不会让你在养狗的。给我站一边！你把它回去了，我现在要伤这一方，终将伤这一方。安静，儿子啊！别让我控告我自己的儿子。然后一家人全搞砸了。嘿，你只会说这一句是吧？